等下，买了做肉馅的材料，先打个小米盒上面。现在先做个肉馅，把肉搅拌。有颗粒感的泥状就可以了。放点猪油，现在就先放一半的猪肉，把它炒熟。甜面酱、蚝油、生抽，这个是老抽，一点点的胡椒粉，中鲜馅，加点水。到这个状态，我们就可以关火了。葱、姜，顺着一个方向把它搅拌均匀。这是昨天晚上做好的面团，放冰箱冷藏发酵1个晚上就可以了。这样随便捏着就行了，我也不是包的太好看，捏起就行了。上锅发酵15分钟就可以了。其实也挺快的，如果是周末的话，有时间就可以做一下。然后，你周间的话就不行了，因为周间小孩要上学嘛，要赶时间。我一般周间我就随便有啥吃啥，最好就吃面包，我就不起床了，就他上学就自己拿一个面包，然后再拿一瓶奶就自己走了，上学去。好了，可以了，盖上盖子，醒发15分钟。小米糊。生煎的好了，葱包也好了，面包，这个是真的，9点钟可以吃早餐喽。